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凯，欢迎来到频道。今天要为大家介绍风投人气王，我的选择是什么？那大家也都欢迎在这部影片的底下分享自己，想要投什么，以及希望别人投什么。好，话不多说，就来介绍一下我投的选择吧。首先，我投的第一个是兰斯洛特，那这个是非常符合秦始皇的专武的形状嘛，所以先投这个。然后再来是三藏不啰嗦，好，那都是黑金的部分了。那主要是这个梅姐，然后跟庞贝，那这两个是非常实用的黑金。第三个玛雅的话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投他，手滑按到了，就对，真的是手滑按到了，然后就送出了，送出好像我找不到可以修改键的，不然我真的很想修改。好啦，那都欢迎大家。就可以在底下留言自己的选择在哪里，然后别忘了在12月15号的午夜12点都可以去投哦，那都可以还有点时间，大家可以把握一下这个时间。那不要说每一票不重要，就是自己的力量很小，没有，每一票都很重要，都有可能左右最后的关键，所以别忘了去投票吧。那就这部影片就主要就是跟大家讲说有这个活动，然后大家可以去投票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内容啦，如果大家想要看到更多关于新的情报的话，不要忘了下订阅我的小铃铛，下次有新的影片的话就第一时间通知你。那我是 OK， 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喽，大家拜拜。